想不想？给你 Q 啊！哟，急了！看我戏耍大师小剑姬，前期先补刀为首，两分半钟差不多，两分半钟就放眼。完了，我这把眼摁的坏了，习惯性的，我的，他知道我没眼了，蜘蛛要来了。感觉来了，来了，真来了！依我！没了！不要相信，不要急，最终了。那刚刚确实在上。蜘蛛来了。妈的，升级了没少成长，都把被动被挡了我。我他那两波 W 都翻得好，我怎么心态重？不，我以为他死了，他升级了，那 A 小兵升级了。我一定要把手抬起来才行，这样我骗不到他。我虽然失去了船。那我得去把果子吃了。哦，good man，good。又一个，砍断他们的骨头，就这么干。拉扯，骗，可惜距离不够，让我闪现 A 他了，他有踢的，但中路不见了，我不太想让他回家。真是铁做的，走吧走吧，杀不掉可惜了。我操，装备这么好吗？他哥巴都是化妆的。打扰了打扰了，哥们玩的是真命苦。是小孩子的用词。一个都杀不了。能杀男刀就好，可惜杀不了男刀。就是现在男刀这个点有点麻烦，他现在中路有线权，想去哪就去哪。那我都不敢压线了。我好想把兵线推到塔下去压剑姬。Q 八泰坦都来了，人们。九百，哎，服了服了，这个人好受多了，骗不到他，他靠反应的，闪现过去按个桶子就好了。他这波是有踢，一塔感觉不太好拆，有踢的。我不 Q 他，他就是不按 W， 靠反应的，踢后面的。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打烂死了！不在，你们就能安逸。Ally has been slain. Ally has been
装什么呗？哎，没 A 出来，操！烦死了，勾巴蜘蛛伤害怎么这么高啊？不公平，不公平！他妈的呀！这打团倒是没什么问题。就是怕这个剑姬单带的问题，单带太烦了，他们不和我们打团，我很难受。死亡把我吐了出来，我擦，什么鬼？你好吗？看到我就跑，能咋拿？能咋办嘛？正面又守不住。他妈脑子也带，操！不玩了，不是我想跟他捂脑袋，你不管他，他就一直猜呀。你正面打团，打赢波团以后，他就把他妈高地没了，你咋办嘛？他们守不住，狐狸打不过剑姬，他们要是能守哪里那么费劲，我只好耍阴招了，兄弟。好，他比我帅，哎呀，他比我帅。本来一换一的，他伤害太高，确实没办法的这本。不开大吗？好。直接推中。一波，这刘恒之手送的丘比特之剑，谢谢。